门的音叹时间战红经长苦肉的渣只剩得两行酸泪半绿芽此日前清百官扑冷山登临霸上吐而散仰文官为厄叹无谋还无夫呢沙长牙勇猛嘿咱主上今日虽然事无可为但仍然可以闭关自守啊太子都竟已抚军南京了而永王定王亦都交由嘉定白州州会暂时收养主上你又何必黯然长叹呢？啊！自图我平生所挚爱嘅，就系一个烈风十五嘅长披公主啊！怕只怕时风细雨会天祸红啊！主上，礼部已经替公主挑选驸马。在七百名宦官子弟当中已选得太仆之子昨夜已由周老卿家带领世显觐见于公主的月华殿未知能否取得长平的清盼爱妃我都好想博爱女她早日有所落叶归根因为长平她生得貌美如花薄、啊、恐怕终非寿难梅花树周郎恨未叹红叹飘摇风雨凤头望回奏君王太殿下参见主上万岁万岁万万岁好平身卿家，臣我得知你带领太仆之子周世贤往凤台觐见公主于月华殿，究竟情形点啊？系啊，因为公主佢过于孤芳自赏，就恐怕转世艰难啊！主上娘娘，请放心。昨夜月华高挂灯千盏，太仆儿郎把凤攀，凤台设有鸳鸯盏，御街铺满凤凰栏，龙玉似彩未把那个青罗夜攀，犹恨萧氏全情应对间。莫得公主玉手轻轻把那个豺狼挽，
胡弟相思间，佢哋仲含将树下切丝弹。哦，烧死佢若能攀龙玉，我就一任佢乘龙踏凤上仙山。全口月誓显上龙庭，我看他是否有片片的疑犯呢？主上有旨，传太仆之子周世显衣冠上殿。来呀了！不需王母瑶池照，今同昨夜早归班啊！大女花香掩难袍，飘上龙庭香近烦啊！叩见我王，万岁万岁万万岁！嗯，臣谢。周少卿。果然你果然生得一表人才，都仿似容林风玉树啊！但未知你习武一为学问，以至博得公主将你人才上赞。主上，微臣体无功分迎帝女，堪传妙笔把花赞啊！唉，乱世文章。有乜嘢用啊？王泽文士，李又泽文，以至现今破碎山河，拉旧患。主上，微臣秉承天子祖文豪之意，万不了成世会起波澜、啊。主上。这句说话就讲得啱啦，所以文章就只能够济世，就唔能够救急嘅。如果今日主上不以民臣为重嘅，大可以将公主许配俾微臣之子，无论佢镇守紫禁城都相当勇猛嘅。文禄都自当无轻重。不顾王奋击，暗污烟间，全口月，拆公世显驸马衔，扎根与长平太天安。三叩拜，谢主荣封驸马衔，灵金粉身报王封，不负我命，谁清你难？
之金星，有战鼓之声，更是有烽烟弥漫喎。主上，微臣从大街即日如武门，一路都安宁如故，避免见有天马中患啦。声立喊噶，主使，使间桃花顺偷开张二门，李闯以长驱直入，后城门外已被杀到马到人亡啦！哎呀，嘿，主使，大事啊！保重啊！君非莫莫，君终难免树多胡算杀，唉，终难免树多胡算杀。我对王陵三号叹，到此方知心业难，低仆焉能林咩策划，后非难去拆去拆。我含泪对子红，挥泪。对非啊，纵使国破人家，亦难乱赚呢。Hey!
哎呀呀，就掩流泪眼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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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红罗千载恨，昆明花落结尘斑啊！无情烽火撼王城，眼底天愁破地残。趁西华门上未有插兵中迹，美臣与保驾特卫不能怠慢啊！主上，所谓见一步是行一步，莫再犹豫啦！老臣亦愿与保驾同行。我话，梅山三十里外有双塔子，从小路可以通舒府门。望主上逆步而行，美臣愿以身殉难啦！我不能救蛇迹，但能死于蛇迹。啊，今日侯妃都经已红罗刺死，尚有长兵超人掠攻住，为免贼兵污辱，我还不能将佢哋留在人间嘅处。且慢，抽刀又怕断肠难，三尺红罗毁尽一千万啦！我话，唉，唔嘛。你莫怨孤我心太狠，只怨你书生无力无威风。你既无千斤力，枉有万缕情，因不断丝，话虽夜斩。云力尚可疯狂霸处贪啦，但求一见风来意，苦服哀哀，靠我胜利间。你仲喺度做乜嘢啊？传！去插屁！
请是金枝玉叶，但系可惜你生在帝祸之家，皇上将你，不如你去转问驸马，就会明了一答。父子、夫妻、兄弟、朋友，俱属五伦之内。你父不忍是夫不忍，请恕我未开言，以泪以眼。山就山，死就死喺啦，最难堪。
已經殺入乾清宮啦。剛才你母后同元妃已經被紅羅刺死，而家龍桌上嘅三尺紅羅係留俾公主你受用嘅。你快些與驸馬聚個夫妻情義，將君王請使投還。蝼蚁偷生是常情啊，死别相看情更惨啊，岳王可怜公主年方十五，你怎忍心三尺红罗将佢处死呢个断肠？时候恶话，忍心啊！
呀、啊，哎，耶呀、啊，爸，陆兄的速全疏佳玲，将军速去左宫哇，顶未？我恨心地为保你玉晶莹，刻下红罗代作勾魂哈哈耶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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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Thank you.
主上，周路卿家，系公主可曾弃住啦？回禀主上，驸马与公主尚在御街依依惜别，未曾事处。阎王注定三更死，泥不漏人道无家，莫不是你为着儿女私情，甘丧公主的儿犯瓜？情窦初开，又何来有胆力去自丧其身呢？哎呀！哎呀！唔好走啊！唔好走啊！树倒猢狲，年老牙。被宋征杀，
我依家都难以这江山啊。秋儿，你先行一步，踏上望乡台，车末旅行，迎回还。留低你在尘话，你我渣啦！只练得铁石心肠，如今都经已举剑艰难。父啊，你也不能一剑成墙，趁我废你一身人，咁痛惜我。父王，你咬紧啲牙关，用力斩。好啊！我望你撑开生死路，我送你入鬼门关啊！主上，主上，主上，何事？李闯李闯以从奉天门一直杀到啦嚟慈寿宫。四处派人打探皇上的踪影，来势非常凶猛啊！公主可曾是谁啊？主上，公主已经死去。婴儿，你死得王成恩，系故要登宫杀遮密案，你陪孤上墓杀。佢上流残喘在人间啊！等我扶佢回家至得。
公主。姐姐，江河姐姐，何以遍地尸骸，偏偏不见长眉公主呢？莫非公主颜容惨被帝王为难？长眉公主竟然被主上所杀，周老卿家竟将公主为骸。